下一期视频我们可以看到这台本田雅阁这台方向的时候，底盘下面的下桥头有异响，经过我们的判断和检查，发现是下桥头损坏了。这期视频我们再看一下下桥头是如何更换的。首先把这个轮胎拆掉。 更换这个下桥头的话，要把这个羊角全部拆掉，所以我们先把这个大螺丝拆掉。这个是半轴的中心螺丝。接下来就把这个刹车分泵连同它的支架全部拆下来。首先把这个油管这个支架这里拆掉。 这里是一个 ABS 传感器，也把它拆出来。直接拆分泵支架就可以了，然后分泵也会跟着一起下来，它是2个固定螺丝。这样分泵连同支架就全部下来了，然后再拆掉这个横的杆桥头。 我们可以看到横的杆桥头，虽然这个防尘罩这里破掉了，但是里面还是没有间隙，也没有异响，所以暂时先不换吧。接下来就把上摆臂桥头拆掉，它这里有个销子，先把销子取出来。这是下摆臂桥头，它这里也有个销子。 整个羊就拿出来了。我们今天更换的就是这个下桥头。你看外面的防尘罩虽然没有损坏，但是它有很大的间隙了。这么大的间隙。 我们把这个桥头取出来的时候，先要把这个防护圈取出来，再把这个桥头取出来，这个桥头就拆出来了。接着就装好新的桥头。现在我们用专业工具把它压进去了，可以看到新的，你看很紧，一点间隙都没有。桥头换上去了，我们就把这个羊角装好。 现在全部装好了，我们上车启动车子，拿下方向看还响不响？现在就不响了。